来自广州同行的季修，故障就是不开机，按一下开机键，电脑没有任何反应。插上充电器后，键盘背光不停闪烁，型号是华硕飞行堡垒7。拆开主板进行检测，发现 CPU 附近有一点板层烧毁的情况。之后用热成像仪，很明显就可以看出芯片有短路现象。最后通过更换 CPU 供电以及飞线，处理好主板。经过维修之后，整机装好，现在再次开机，就已经能正常显示开机 logo 了。进到桌面之后，我们把所有功能性能都测试一遍，确保稳定，就可以发回给同行客户了。这台不开机的华硕飞行堡垒就修好了。如果大家有笔记本电脑故障方面的问题需要咨询或者维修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留言。